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！又到甜筒的時間了哦。我係我哋好朋友插英。今日我帶大家嚟跳非洲舞。跳非洲舞嘅時間，我記得我從前我壓大身體不用強壯，嗰度動作沒有鋪背，跳來感覺一模一樣哦。大家嚟準備聽同我向下來體驗非洲舞嘅熱情嚟冇？大家可以來聽同我向下跳吧。一開始我都要學做暖身哦，暖身身體熱起來，你身體那會較安全做運動哦哈。準備右腳，不用強鬆，嘿，重新盡量壓大心拍，思維搖起來，繼續哦，不用強鬆，記得不用強鬆。思維向前面，嘿，盡量向前面夾很來，身體向前面送出去，再來4、3，手打開了兩片也會送出去，思維冇痛，沒冇鬆肩，手冇跌下來，身體向前面送出去。佢好對人呢，手打開來哦，鬆嘢會都好誒，師傅冇亂痛哦哈。來踏平鋪，腳向後背交叉，手不用強鬆都好誒。再來，佢好對人呢哦，腳打開來不用強鬆。啊，咱暖身做出來哦，特別來做做運動的哦哈。第一個動作，右手左手拿起來，右腳拿起來。如果係右手先出去，左手做睇，挖一個太陽拳咧，從後背挖一個太陽拳咧，強手強腳，右腳拿起來。一樣，左手先出來的話，右手做睇，向後背挖一個太陽拳咧，強手強腳，左腳拿起來。啊，你做得嘛？我哋做慢啲再一擺哦，準備哦。慢嚟，右手先做，右手、左手撈一拳，右腳、左手、右手撈一拳，左腳、右手、左手撈一拳，右腳、左手、右手。嘿，個好多人咧，唔都先去記，唔嚟隻手先出去，對那隻腳也係來，做得嘛？我哋做腳嘅時間咯，哈。大家做腳嘅時間，唔是讓向下，我哋中間休息一下，啊，你那麼亂騰哦，準備哦，開始哦，1、2、3、4，不用強鬆，左手1、2、3、4，再一擺1、2、3、4，個好多人呢，左手左腳，嘿，再記一擺次看咯，右手右腳，左手。左腳，我哋聽埋一擺哦。右手右腳，左手左腳，是不是撈眼拳呢？半片撈4拳，3，右片，左片，我哋卡夾一些，可以嗎？1、2、3、4，1、2、3、4，腳要不用強鬆半股哦。個好，踏步右腳，另外哋兩個動作加強下，先做慢呢，唔是驚，我哋先做慢呢。右手開始，右手、左手、右腳拿起來，師傅右片4、3、2、1，揾左手撈眼拳呢，左腳左片撈眼拳呢，你看到嗎？再一擺，右手左手撈眼拳呢，右腳拿起來，向右片撈眼拳呢，左手聽埋一擺慢啲啊哈，撈眼拳呢左片，卡解釋，1、2、3、4，師傅，1、2、3、4。1、2、3、4，
1、2、3、4，可以吗？我乱喷嘛，唔怕，唔怕。听完师傅有听到老人看得都好诶，好，再一摆吃看咯，得听慢一摆，好，等下都搞好不会通做嘅哟，哈。5、6、7、右手，左手，头部右脚，恰恰恰，恰恰恰。1、2、3，上铺，身体不用强上来，腹背，係每半個腰會休息一下，數落，右邊一起，左邊一起，係腹背很長，打直半看咯，有看到嘛？腹背我都會腹背哦，頭部右腳，兩個動作加強下。準備5、6，右手先出來哦。師傅老師看，左手，恰恰恰，我記得腹背，頭部右腳，再做一擺，右手，左手，恰恰恰。身體夾下去，頭部右腳，我猜嘛，你中間休息一下，啊，嚟收起上來，係啲啊調起一下哦，莫緊起哦，啊你唔好講唔爽快哦，哈，啊記得啦，哈，運動唔可以緊起哦，再幾都好誒，頭部右腳。踏點，你看到嗎？係點樣順好，點樣順好，強強的點都好誒，唔是按用力，更加，然後轉到前面，從點腳的第幾腳，點去前面都錯嘅，嘿，點去前面都錯嘅，冇想得到，可以嗎？然後你踏步右腳，你做慢呢，前面做細嘅。再轉身，做細嘅，慢喺前面，一個、兩個，做得嘛有聽到嘛？3個、4個，記得點嘅腳，點去前面都冇唔錯，點去前面都冇唔錯，嘿，安尼都錯嘅，改好改好，頭部右腳，更加做腳嘅哦，開始嘅哦，赤腳轉嘅哦。中間打鼓誒，用手撲鼓誒有冇？嘣嘣嘣嘣，跳皮組輕度安尼撲鼓誒動作個，夾一些，身體不用強鬆，改好，頭部右腳，等下就一頓點腳轉身點腳，加一打鼓誒動作個吼，此刻咯。準備，5、6、7，開始。還有啊，ผู背，頭部右腳，跳皮組冇ผู背，我覺奇怪咩？唔好看，看你好看嘛？唔好看錯嘛？啊，你咩輕跳，唔ผู背，不用強鬆做，啊，你咩好看？做嚟咪較順哈，來右腳踏步，兩個動作加強下，恰恰恰，記得嘛？都赤腳打鼓嘅哦，準備哦，5、6、7，恰恰恰，身體變下來，打鼓嘅赤腳轉嚟哦，踏步右腳，再次看到再一擺，恰恰恰，ผู背。打鼓誒，恰恰恰，打鼓誒，扭一下哦，扭奶哦，恰恰恰，再一擺，加油加油！打鼓誒，
他不右脚，他赶紧够厉害哦，够聪明，来不要看手，等一下我哋全部动作从头到尾全部加强下，这个动作记得嘛？有数做数，绕一圈，准备哦，5、6、7，开始哦。恰恰恰，大鼓诶，他不有脚，全部的动作都係你，再次看到哦，准备變輕鬆哦，右數，左數，恰恰恰。大鼓诶，要轉身，提慢一擺，右數，恰恰恰，虎背，大鼓诶，他不有腳，哇，做得的呢，他趕緊千里海呢，跳得鬼好哦。來，不用看手，我哋收起上來，利用下動作，跳起係挺鬆、挺舒服嘅哈。來，兩隻手，讓太球嘅，天天呢都後背，沿住昆茶當空。再擺到前面，讓太球誒，要吐背哦哈。輕輕的上來，收起上，回一下，再擺收起上，回一下來。好多動作，他趕緊後背嘛，就對聽到線上然後新的動作嘅喲。一開始我哋咩來做暖身哦，有做暖身，按你運動嘅時間，看冇出爽啊哈。來有個踏步，不用輕鬆，兩片搖來搖去都好誒，誒都係你不用輕鬆搖來搖去都可以哦。思維送出去，強用的係不用輕鬆哈。向前面，思維向前面夾。用力夾起來，夾起來，還有哦，再試，4、3、2，把身體送出去，身體盡量送出去，數你來時間都是沒有用力的哦，再來哦，還有，手打開來2片。有位送2片，唔係你有師傅的，唔係有師傅的哈，係有位痛哦。對下你個好，再把身體送出去，膝頭不用輕鬆，手打開來2片。他平鋪，腳向後背交叉，手不用輕鬆，不用輕鬆都可以。好，兩隻腳打開來。等一下，我哋準備要接段做運動嘅哦哈。右腳擺嚟，5、6、7，擺穩腳。右腳再一排，左腳，我先告訴哦，1、2、3、4，打開來，7、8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1、2、3、
4、5、6、7、8。有可能我思维送出去嘛？我数打开来的时间，我思维送出去的哦。好，再100次看到哦。同样的做100慢的，准备有脚8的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也很慢的，等下加个时间，第二片下来，身体不用下来，再打开来。好，再打开来，啊，得吃看哦。右脚，加个哦。1、2、3、4，稳片，再100，是不是送出去？1、2，不用下来，提满100，不用下来。头平铺，不沉嘛，刚刚休息一下。一片2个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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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不用强上都好诶。好来中间，刚刚我告诉，我哋抢肥猪打猎的时间有冇？拉弓箭，手靠出去，拉弓箭，手靠出去，稳片，拉弓箭。靠出去，拉弓箭靠出去，嗰就2片动作加强下。1、2、3、4， 1、2、3、4， 1、2、3、4， 1、2、3、4，加脚强下，我哋做慢的，试看哦。踏平铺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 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肩头的手打出去，你肩头前面的手打出去，有挺爽嘛？可以嘛？可以哈。还有刚刚跳肥猪的时间，我重新我压带，我想我哋每起都按过，我哋等下行踏并步的时间，我从较鼓较大一些咯，好啊，试看咯，准备哦，5、6、7。鼓下来，哎，都係呢，乖好都係呢。從頭開始支出去，打開來，下來哦，鼓下去，鼓下去，普波唔怕哦。再100從頭支出去，邊頭下來。天天打開來，支出去，邊條下來，鼓下去哦，我打啲嚟哦。不用強手，手段嚟飛來飛去都好誒，嘿，手段嚟飛來飛去都好誒。兩技術，呢種嘅後尾搞差，兩技術搞差，加些，有可能係咁嘛？嗰聽下，等下就搖師傅到，哎，師傅，我搖佢請假個，佢嚟再擺哦。啊，打隻不開，師傅扣出去，安尼，有可能冇？叫一定請假，試看咯。啊，得搖4個，師傅搖4個，試看咯。5、6、7，開始有4個，4、3、2、1，再擺，幫我巡測，哎，剛好，鼓下去，有拍都走起來嘛，有4個，師傅夾。師傅，那個做嘅時間，我清場休息一下，我還沒清場呢，唔怕，我哋休息一下。所以，等下我哋從鼓下去，再擺哦。來，踏步右腳，5、6、7，
有戏诶，是不？改好，对安尼，从头开始，大家记得吗？开始啊！顾下去，请侬裤带些。有戏诶，是不？啊，不用看手。下一个动作，向后背捞一拳，向后背捞一拳，向后背捞一拳。有看到吗？我是不是向后背，向后背送出去，更加脚挺起来。有看到我腳挺起來嘛？我是不是應該係從右邊開始轉，對右腳挺起來；就係從左邊開始轉，對左腳挺起來，可以嗎？試看咯，左腳嘅哦，對安尼，改好，繼續，繼續，改好對安尼，踏步右腳。更加有戲嘅，師傅夾嘅到撈完拳呢，全部夾向下，開始。師傅夾嘅撈完拳呢，有戲嘅，師傅夾嘅撈完拳呢，偏強鬆，吸氣。盤氣，再一擺，吸氣，盤氣，添埋一擺，踏步右腳，等下就從頭開始，指出去，下來要偏，要記得，你頭人嘅腰會全部變態，慢嘅，按你發，你講緊我唔爽快，有可能會出手，你都全部都變態都好誒，冇想聽到，指出去。變態，再輕輕地打開來，可以嗎？試看咯，來準備哦。5、6、7，指出去哦，變態，輕輕地打開，師傅要送出去，顧下要大啲嚟哦。有戲嘅，師傅夾嘅。撈完拳呢，再指出去，變態，顧下去，後背唔怕，有戲嘅，師傅夾，撈完拳呢。啊！他講嘢真厲害，做得嘞，真厲害，真厲害。來，踏步右腳，個撐好，我哋準備要休息的，扭奶一下哈，吸氣，盤氣，再把吸氣，盤氣，用技術能太強誒，吸氣上來，到後背，連住坤朝當空。再一擺，數到前面，那麼太 Q 誒，慢慢上來，嚟收起2擺，盤氣，再擺收起，盤氣，今日肥豬，他講係跳到樣嘅呀，感覺唔會差好，有6千度好冇，明日你騰騰跳，你嘅身體會越來越健康，你嘅心肺功能會越來越好哦。聽筒，我哋下次見。